好，继续来看到花莲分局中正派出所巡逻员警，之前在行经花莲市重庆路的时候，发现一辆小客车未依规定逆向停在路边，离开时还横跨双黄线，立即驱前拦停，发现驾驶浑身散发浓厚的酒气，酒测值严重超标，当场将人逮捕，全案呢是依照公共危险罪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远警巡逻时，前方车辆突然直接逆向，横跨双黄线到对向车道，远警马上上前拦停，谁知道驾驶才下车就飘出浓浓酒味。再来，好，可以了。好，果然经过酒测，男子酒测值高达 0.57。 事件就发生在花莲市重庆路上，走行驾驶不止酒后开车，还先直接逆向停车在路边与朋友聊天，马上遭到巡逻员警拦停。口袋没东西？没有，就这边是手机吗？槟榔啊，不是第一次哦，这么不信任我。男子大大大坦白自己不是第一次酒驾，很熟悉酒测过程，过去甚至酒驾到驾照遭到吊销，如今驾照还是重考来的。全案依公共危险罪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，另未依规定实路来车部分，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予以告发。男子心存侥幸，几杯黄汤下肚，竟然直接开车上路，还逆向违规，以为自己不会再次被抓，但依然难逃警方法眼。